说有肚子痛是吧？肚子痛现在好多了，现在偶尔一次。就现在最主要就是一个是咳嗽，一个是大便不通，是吧？这2大问题。对，咳嗽太顽固了。有痰吗？有痰，早上是黄痰，然后晚上的时候，会转成白的这种。他睡觉的时候会流口水。睡得不踏实，翻来滚去吗？还会翻身的，他喜欢趴着睡觉。都是脾胃不好的一个表现。平时喝水少，吃蔬菜也少，是吧？对，他喜欢吃肉。那控制一下。现在控制的，现在没怎么给他吃，然后那个就是现在水晚上也给他泡泡脚什么的。泡脚可以泡的吧？可以。就是胃口挺好的。挺想吃的他。胃火旺啊，他的情况应该是胃火旺，开点药调一下吧。每年好像都会咳嗽的，咳了反复好长时间。这跟他便秘是有关系的，大肠的气不通，就会往上逼到肺那里去，所以他这个大便对他来说很重要。小朋友的大便很重要，但大便不通就会出问题了。我们给你的治疗也是从大便来治的，它主要是大便不通了，大便不通，胃火旺，桑达麦芽饮也可以吃。另外一种可以吃的就是那个西梅益生元，就是通过益生元去调节它的肠道菌群。让它大便通畅，大便通畅之后呢，肺跟大肠的气就通了，大肠的气通，肺的气也会通。那这样子一下呢，那就会他那个咳嗽就会好治很多的了。很多像你这样的小朋友，他这咳嗽难治，就是因为大便不通，大便通了就会好很多。那么大便呢，一方面呢是跟他的喝水量有关系，另外一方面呢跟他的这个吃蔬菜啊，包括他整体的饮食结构有关系。饮食结构就是我们一般的建议就是呢，肉可以吃，但蔬菜也要吃，就是肉跟蔬菜大概是一个1:1的关系。像你这样肠道菌群不太健康的这个小朋友啊，你益生元、西梅益生元，你可以给他连续吃个2到3个月，这样他肠道这个菌群健康了以后啊，他后面很多包括他的抵抗力会增强，很多小毛小病会减少的。就是那个可以连续吃2到3个月的是吧？对，是的，保证他大便在每天1到2次左右。好，